丈夫是一名杀人通缉犯，而他的妻子是一名刑警。白西城根本不爱这个女人，和她结婚纯属为了隐藏自己的身份。这对夫妻能相安无事的生活十几年，其实还有另一个原因，那就是和这个女人在一起，男人会有一种莫名的安全感。故事从一间地下室开始，男人想要告诉记者一个秘密，记者像波浪鼓一样不断的摇头，因为知道的越多就意味着死得越快。但是男人却非常执着，他用胶带粘住记者的嘴，然后在他耳边轻声说道：妈呀，내가죽였어。他叫金武镇，本来今天他是通过一名刑警介绍找一个金属工匠修复一条项链的，可当他看到眼前的男人时，紧张的神情在他的脸上展露无遗。对方竟是18年前杀死村长的通缉犯江贤秀。男人虽然没有承认，但是作为儿时的玩伴，金武镇相信自己绝不会认错人。其实更震惊的是白西城，他隐姓埋名18年却还是被人发现了。他邀请金武镇坐下来喝茶，金武镇吓得双腿发抖，他总觉得很紧张，于是说了没几句话他就要起身离开。白西城却问他想不想知道当年事情的真相，如果金武镇当时走了也许就没事，但是他这个人天生好奇，于是他又作死地坐了下来，还问对方村长到底是不是他杀的。白西城像看着猎物一样看着他，听着金武镇讲述着他离开村子后，警方在他的书包里发现了杀死村长的凶器。白西城没有承认也没有否认，他趁着对方留下联系方式的时候，偷偷关上了窗帘，锁好了房门，再把音乐声调到最大。等金武镇发现后，他已经掉入了对方的陷阱。白西城突然勒住他的脖子，别看他的身体并不强壮，但是力气却非常大，而且他已经杀过一个人了，不在乎再杀第二个。就这样，好奇的金武镇成了阶下囚，而楼上的夫妻正在亲热着，这也是男人必须要留下金武镇的真正原因。他已经用白西城这个名字生活了15年，而且还有了一个相貌气质俱佳的妻子，一个聪明懂事的女人，不管是谁都不准破坏他平静的生活。今天是白西城的生日，他的父母一如既往地讨厌着他的妻女，这种尴尬的气氛大家似乎都习以为常了。晚饭期间，志源突然接到警局电话，他只好先行离开，白母自然没给他好脸色。可等儿媳妇离开之后，一家人的画风突然变得诡异起来。原来老两口一直不希望儿子结婚，因为他们不想有人知道白西城的真正身份。不过他们更多的是担心自己。白西城告诉他们不用担心，他的另一面妻子永远不会知道。白父白母虽然心里很愤怒，却也不敢和儿子闹翻。白西城每天都会偷着练习表情管理，因为他有情感障碍，他不懂得什么是喜怒哀乐，更不懂得什么是爱。这些年他一直靠着伪装自己，才没有被妻子发现。不过他对自己的女儿却是真心的宠爱，也许这就是血缘的关系吧。白西城来到了地下室，他淡定地看着被捆着的金武镇，然后讲述了他们18年前的一段恩怨。因为白西城的父亲是一起连环杀人案的凶手，虽然那个男人自杀死了，但是白西城却成为同龄人欺负的对象，他被金武镇几人绑在了大树上，除了言语上的羞辱，他们还用石块不停地砸他，但是当时的他没有向任何人低过头。白西城拿下一把榔头，冰冷的金属感让金武镇胆战心惊，他急忙解释道，那时候自己年少无知，其实根本没有想过真正伤害他。白西城慢慢收起了榔头，혹시라도내가일을치를것같으면바닥에비닐을먼저깔았겠지。金武镇想知道到底他怎么做才能放过他，看着对方哀求的神情，白西城让他收起眼泪，因为他和他的爸爸一样，是一个没有任何感情的冷血动物。金武镇听后吓得毛骨悚然，原来变态的基因真的会遗传。白西城又让他和报社请假，主编也没多想就答应了，只要周五能按时交稿就行。白西城自言自语道，离周五还有三天，他可以尽情地折磨这个人。这个女孩太可怕了，老人让他帮忙挠挠后背，他却偷偷拿出了刀子。在杀死老人之后，他淡定地拿出了手机。在韩国有许多这样陡峭的世界，女孩实在受不了了，她真想杀死那个老太婆。小敏是福利社的一名员工，因为老人年纪大了而且独居，再加上近些年她为福利社捐了有4亿韩元，所以老人成了她特别关照对象。老人用小敏的口红将手印按在了遗嘱上，等她死后就把遗产全部捐给福利社，一分也不留给她那个不孝的儿子。老人觉得小敏人很好，希望她每天都来陪陪她。小敏的表情瞬间扭曲起来，想起那令人崩溃的时间，女孩竟然起了杀念。警方接到她的报警后，在案发现场看到了残忍的一幕，老人大拇指上的指甲被拔掉了，脖子上套着绳索，脚踝也发生了严重骨折。小五立马联想起了18年前庆州市的连环杀人案，当时的凶手江明硕也是这么做的。小敏如实地向警方陈述了她看到的情景，她刚进屋就看到老人躺在了血泊中，老崔向她咨询的问题
问题，他都一一如实的作答，也将心痛的感觉表演得十分到位。老崔坚信这是熟人作案，因为老人的胃里的苹果还没有消化，说明凶手杀人肯定是突发的，而那把消失的水果刀就是杀人凶器。这时尸检报告也出来了，老人受伤的部位共有八处，但是没有一刀是致命的，可以确认是因为流血过多导致死亡。脚踝是死后被踹断的，指甲也是死后被拔除的。女法医也说，这起案子和当年江明硕的连环杀人案很相似，志源因此刻意去查了当年的案件。熟悉案宗的小五却发现凶手根本不知道当年的细节，比如脖子上江明硕用的是拴狗的链子，还有他是挑断的脚筋而不是踹断的脚踝。志源也觉得凶手的作案手法很不专业。老崔又找到了小米，他想知道老人曾经和谁闹过矛盾，女孩猜测可能和遗嘱有关，那天他去找老人就是因为对方想咨询捐赠遗产的事情，这确实误导了老崔。他首先怀疑的就是老人的儿子。男人看着母亲的遗嘱，整个人的心都凉了。他说这肯定是福利社搞的鬼，母亲不可能把钱全都捐出去。听到老崔怀疑他就是杀人凶手，男人觉得他在胡说八道，然后转身就离开了警局。志源看着手中的遗嘱，总觉得哪里不对劲，这应该不是印泥形成了手印。于是小五急忙去了鉴证科，经过提样分析，遗嘱上面的竟然是口红。志源进行了现场模拟，老人应该是找凶手借的口红案的手印，但是凶手杀完人之后发现卡在指甲缝里的口红根本清除不干净，于是他就模仿了江明硕的杀人手法。但是谁会和老人一起写遗嘱？老崔马上想到了小敏，他急忙调取了那天小敏回家的监控，却总觉得她的衣服有些奇怪，然后又和离开的时候进行了对比，发现对方把衣服穿反了，这说明衣服的正面应该有血迹，而他手上的袋子里应该就是杀人凶器和被害人的指甲。老崔觉得凶手肯定不会把这个袋子带回家，这时他想起小敏曾和他说过，老人死后他曾去楼顶为老人祈福，他急忙冲向楼顶阳台，也许真相就在眼前。志远堵住了福利社里的小敏。장문옥씨주변여성으로부터구강세포채취협조를받고있어요。女孩直接拒绝了他。这时老崔打来电话，他已经找到了杀人物证，凶手就是小敏。小敏也不想再装了，当志源听到他杀害老人就是因为那长长的石阶之后，露出了不可思议的神情。可是他为什么要模仿江明硕？原来是小敏看到了记者金武镇写的那篇连环杀人案的报道，所以临时想起了模仿对方。他竟然认为自己被抓的原因是杀人太少。志源真的愤怒了，这个女孩根本没有悔。听到里面的打斗声，外面的小五已经习以为常，志源几个大巴掌将女孩扇倒在地。如果嫌疑犯拒捕，而且手里还拿着凶器，警察是可以被迫还击的。志源将刀子放在他身体的几个动脉处，让他自己选择一个地方。看着对方坚决的眼神，小敏吓得后背发凉，他赶紧道歉求饶。当然志源也不可能真的杀了他，不过紧接着又发生了一起模仿江明硕的杀人案。志源决定去咨询一下金武镇，只是他做梦也想到，那个失联的记者被他老公关在了他们家的地下室。一个男人穿着雨衣拿着狗链站在一家饭店门口，里面的店主正在打着电话，看到突然进来的黑衣人，他吓得面如土色，舌头也僵住了。望着对方手里的狗链，他已经猜到了这个人是谁。他慌乱地不断倒退，黑衣人拿出准备好的长刀，突然向着店主冲了过去。店里传来几声惨叫后，便逐渐安静了下来。凶手来到了一间仓库里，将刀子狠狠地扎在了画报上，而满墙都是关于江明硕和他儿子江贤秀的新闻。床上的志源被突然的雷声惊醒，就在他去厨房喝水的时候，家里的房门慢慢打开后，进来了一个穿雨衣的男人。即便志源确信这就是他的丈夫，不过心里也不禁有些发毛。白西城也没想到妻子会在这个时间起床，他说自己想喝酒了，所以才出去了一趟。女人自然也没有多想，不过她做梦也想不到自己的丈夫就是被通缉了18年的杀人犯江贤秀，而知道他身份的人被白西城关在了地下室。倒霉的金武镇现在十分后悔，早知道昨天离开就对了。白西城告诉他这是他最后的晚餐，金武镇吓得赶紧闭嘴。他又惊恐地看到对方拿出一瓶安眠药，看起来他是真的想杀了自己。白西城说杀人并不简单，他要先弄晕对方，再放干他体内的鲜血，把尸体拖到准备好的车上，然后还要回来收拾地下室，其实真的挺麻烦。看着白西城已经把自己描述成了一个死人，金武镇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里，他拼命地摇头，爆发出来的求生欲让他打翻了白西城手里的杯子，然后他声嘶力竭地发出求救的呼喊，但是白西城里都不理他，因为无论他怎么喊也不会有人听得到。金武镇彻底崩溃了，为了活下去他也不要自己的这张老脸了，他连哭带嚎地问对方他到底怎么做才能活下来。
这时白希成拿出了他很多年前匿名写的一篇小文章，问他里面的内容到底是不是真的，他有没有协助别人杀人，是不是真的录下了视频。金武镇的脸色瞬间变得难看，他没想到这个儿时的玩伴竟然发现了自己身上最大的秘密，为了能活下来他只好承认。此时的志源来到了案发现场，被害人正是那个饭店老板，他脖子上套着狗链，脚筋也被直接挑断，两只手上的大拇指指甲也消失不见了。老崔指了指头上的摄像头，凶手应该是故意在此处作案的。看着监控里的视频，志源心里突然一紧，这竟和昨天他看见丈夫的场景有几分相似。不过他很快就打消了疑虑，这肯定只是巧合罢了。从作案手法来看，凶手明显是在模仿18年前的变态杀人魔江明硕，而且他是经过精心策划的。江明硕当年杀了7个人，所以这个人很危险。案件的侦破交给了志源所在的这一边，这时他们得到了重要线索，被害人南吉顺最后的手机留言是发给记者金武镇的，但是金武镇的手机关机了，就像人间蒸发一样，怎么也联系不上。于是志源来到了报社，主编说金武镇这个人经常会这个样子，昨天他还打来电话说正在家里筹备独家新闻，却不知这是白希成逼迫他打的。此时的金武镇正在拼命的挣扎，这是他最后的机会了。如果白希成知道自己骗了他，他的小命肯定保不住了，所以他一定要在对方回来之前逃出去。白希成来到了金武镇家里，根据对方提供的密码打开了电脑里的文件。其实他也不想杀人，但是他必须要有把握能控制住对方。结果他发现金武镇竟然骗了他，电脑里都是一些日常的视频。就在这时响起了敲门声，白希成顺着猫眼一看，竟然是他的妻子志远。男人艰难地躲在阳台外，而警察正在房间里。女人摸了摸电脑还有温度，说明屋里刚进来过人。志远在阳台看到了被打翻的花盆，就在他蹲下的时候，窗外映出一个影子，男人尽力找到落脚处和手上的支撑点，现在他只能听天由命，所幸老天也在帮他。空中的一片乌云淹没了他的身影，志源看了看窗外，并没有发现异常。就在他准备离开的时候，男人突然脚下一滑，差点就坠楼身亡。女人停下了脚步，向着那个方向望去，虽然他不太相信外面会有人，但是还是伸出了手。就在窗帘被拉开的那一刻，同事突然拿着响起的手机走过来，来电的是他的丈夫，也是窗外的那个男人。他告诉妻子，他们要找的记者金武镇正在他的工房，然后妻子让他转到金武镇，今天一定要来警局找他。说完志源就离开了房间，死里逃生的白希成瘫坐在沙发上，他没想到金武镇竟然敢骗他。白希成还是不甘心，这里肯定有秘密，于是他在房间里一顿乱翻。这时他发现了一台摄录机，果然看到了金武镇不为人知的一面，而此时的金武镇也在争分夺秒。白希成刚走进地下室就遭到了他的偷袭，结果被他一脚踹飞。金武镇不想过多纠缠，他只想马上逃离这个地方，结果再次失败。他本来就不是白希成的对手，更何况被饿了两天两夜的他已是强弩之末，所以很快他便被对方制服。但是白希成并没有下死手，因为警方正在找这个人，他不想给自己带来不必要的麻烦。경찰이널찾고있어。金武镇听后先是一愣，但是看到对方无奈的神情后，他马上就变了一副嘴脸，现在主动权到了他的手里，他一定会向警方揭发白希成的罪行。但是幸福来得快，去得也快，白希成说出了他看到的视频内容，金武镇瞬间就蔫了下来。如果那段视频被公布，他下半辈子只能逃离这个国家。但是他刚要离开这里，就碰到了回家的志远。女人给丈夫清理完伤口后，也不听金武镇解释，然后嘴里念叨着刑法条款，就要以恶意伤人罪逮捕他。白希成急忙出来打圆场，说他们本来就认识，但是这小子竟然向他勒索财物，所以他们才起了冲突。金武镇心里这个恨呢，他被这个男的连打带骂，还饿了两天两夜，他竟然还有脸说自己勒索他，而他自己又不能解释。志源听后立马逼迫他道歉。죄송합니다。金武镇是有苦说不出啊，还得看着他们秀恩爱。志源突然问他认不认识南吉顺，那个人在昨晚被人杀害了。金武镇不禁心中一惊，然后又看了看白希成。其实他没见过南吉顺，是对方主动找了他，说他手里有江贤秀杀人的证据，但是他们还没有见面，就被这个大阴货偷袭了，还把他关在了地下室。他偷了自己的手机，还询问了有关南吉顺的事情，所以南吉顺大概率是被他杀的。在警局里，金武镇听到了南吉顺给他的留言，对方告诉他当年江明硕杀人时，他的儿子江贤秀就是他的帮凶。金武镇表情一惊，看着监控视频，再联想起这几天他受到的非人待遇，那个人确实有可能会做出这些事来。而且整个房间里除了他之外，没有人知道白希成就是江贤秀。手机里突然传来南吉顺慌乱的声音。동현수가나타났어내가머리를품을못
警察们在分析着案情，而金武镇却是一脸不安，他纠结着要不要说出实情。这时志源问他认不认识江贤秀，金武镇想了想说道，他和对方是村子里的邻居，但是18年前江贤秀杀死村长之后，他们便没有了联系，而死者南吉顺和江贤秀曾一起在餐馆做过外卖员。至于其他的问题，他就开始胡编乱造了。金武镇回到了报社，主编对他那叫一个热情，女人希望他能把握这波热度，提升报社的知名度。金武镇自然一阵敷衍，他可不想惹祸上身。突然他想起了什么，然后又听了一遍新闻。오늘새벽3시피해자가운영하는주식당에흉기를둔괴한이들어옵니다。案发的时间是3点，但是他清楚地记得在那个时间段江贤秀一直都和自己在一起，所以凶手肯定另有其人。女人一脸惊恐地望着窗外，他的儿子正在院子里挖坑，而旁边似乎是一具尸体。他脚步踉跄地跑了过来，问儿子到底发生了什么。白西城说这不能怪他，当时他正开着车，突然这小子就跑了出来，所以他只能这么做。这一刻女人觉得她的儿子很陌生。白西城看到了母亲手里的刀，那是他的杀人工具。这时地上的尸体动了一下，原来他并没有死。白西城淡定地让母亲先回屋里去，等他把这个人处理完再和他解释。女人绝望地站在旁边，就这样看着儿子在自己的眼前杀人，而他却不知该如何是好。白西城每铲一仙土，女人的心就会痛一下，但是作为母亲，她不希望儿子再继续下去，于是她拿出了刀子，只有这样才能阻止他成为杀人凶手。白西城十分不解地望着自己的母亲，女人吓得话都说不出来了，她无法承受自己亲手教育出来的儿子成了失败品。但是白西城并没有怪她，然后直直地摔倒在他面前。几天后江贤秀醒了过来，他必须马上离开，如果他的身份被发现，到时候想走都来不及。可就在他偷东西的时候，却正好被人看到，那个男人手里端着一盘带血的纱布。江贤秀坐在了他们面前，而他们的儿子则成了植物人。身为医生的白富把他永远地藏在了房间里。只是女人没想到这个人的身份这么可怕，他是杀人魔江明硕的儿子，同时也是网上在逃的通缉犯。但是白富却并不在乎，反倒觉得很安全。为了不让别人知道儿子身上的事情，也为了保住他的工作和生命，白富让他用白西城的身份继续活下去，这也是江贤秀希望的。所以双方一拍即合，这张照片也永远地消失了。在白富的帮助下，另一个白西城出现在了一个小镇上。没有重要的事情，他们几乎从不往来。父亲虽然死了，但是白西城几乎每天都寝食难安，因为那个身影总是跟随着他。到现在他也不明白父亲为什么要杀死这么多人。这时一个叫志源的女人出现在他的世界，也挽救了他梦魇般的生活。아버지이제그만가난여기있을래。江明硕看到这一幕，放弃了对儿子的执念。白西城为了逃离父亲的阴影，选择了和志源结婚。虽然他并不爱这个女人，但是这一过就是14年。母亲上来就给了儿子一巴掌，因为最近新闻里总是提到江贤秀，他害怕警方如果知道了白西城的真正身份，那么这些年的努力就全都白费了。男人并没有生气，他太了解这个所谓母亲的脾气。女人喝下药之后情绪才逐渐稳定，可当他听说调查这起案子的人是志源后，내가말했잖아내가경고했지걔가화를불러올거라고。他瞬间暴躁起来，当初他就对这个不省心的儿子娶了一个警察感到无比愤怒，现在终于惹祸上身了。白西城之所以上新闻，都是因为这个人。江明硕在自杀前一共杀了7个人，但是有一个叫郑美淑的女人，她的尸体一直都没有找到，而她的丈夫曹庆春却从来没有放弃。他挖遍了江明硕住处周围的山谷，也没有找到妻子的尸骨。这天他拉了一名乘客，南吉顺震惊地看着他手机上的鱼形吊牌，因为他曾看到江贤秀的收音机上有一个一模一样的。他问曹庆春认不认识江贤秀，没想到对方比他还激动，那是他日思夜想的一个名字。南吉顺告诉他，江贤秀身上也有一块这样的吊牌，而这个吊牌是曹庆春和妻子定制的，这说明江明硕并不是单独作案，他的儿子也参与了其中。为了让警方能够重启调查，曹庆春竟然穿着雨衣杀死了南吉顺，作案手法和江明硕一模一样，脖子上套着狗链，脚筋也被挑断，还拔掉了大拇指指甲。而南吉顺临死前一直说着凶手就是江贤秀。案发后曹庆春主动去报警，是他把那个穿雨衣的男人拉到了案发现场，警方也看到了监控视频，但其实是曹庆春自己从后门上的车，然后又爬到了驾驶位。而他来警局最主要的目的是把保温杯落在这里，这样他就可以监听警方的调查进度，从而找到江贤秀，让他说出妻子的下落。你以为这是一个保温杯，其实它是一个监听器。一名出租车司机正在窃听警方的办案线索，他一定要找到江贤秀，而警方也在找这个杀人嫌疑犯。但是这十几年里，江贤秀就像人间蒸发一样，根本找不到他的任何消息。这时一个老人打来电话，说他曾在5年
前偶然拍到江贤秀和一个孕妇，福婶说她是看着江贤秀长大的，那个人绝对就是新闻里的杀人犯。志源却怎么也想不到，照片里是她和她的丈夫。而曹庆春终于等到了有用的线索，金武镇也将这个消息告诉了白西城，只是他很好奇江贤秀是怎么变成白西城的，而真正的白西城又去了哪里。于是他偷着拿出了录音器，可是他刚问了几个问题就被白西城发现了。만약에네가알고있는걸지원이도아는날에나진짜너죽일지도몰라。再次来到自己长大的村子，白西城的心里很不舒服，因为这里几乎都是痛苦的回忆。此时的曹庆春已经找到了福婶，也知道了江贤秀真正的长相。二人的计划是由金武镇把福婶骗出来，然后白西城去房间里偷照片。但是金武镇刚进房间，看到福婶竟然被绑了起来。就在他上前救人的时候，突然从身后吃了一记闷棍。而曹庆春发现这个人并不是江贤秀，于是他吓得赶紧离开，却正好被躲在暗处的白西城看到。他急忙冲了出去，然后将对方按在了树上，又一把撕下对方脸上的口罩。那么呀，没安弄你啊。男人张口就让他说出郑美淑的下落。白西城表情一愣，但是曹庆春却非常激动，他终于找到了江贤秀，然后以照片威胁对方，晚一点他会开着出租车去找他。突然出现的声音让曹庆春趁机摆脱了出来，就在白西城也要追出去的时候，他没想到妻子也赶过来。志源也觉得这个背影很熟悉，白西城不想妻子知道他的秘密，而志源更不想放过杀人凶手。于是夫妻二人在乡村小路上展开了追逐，女人是越跑越心惊，这个男人和自己的丈夫实在太像了。白西城趁着夜色溜进了一间仓库，志源也紧跟其后。就在他想要开灯的时候，白西城急忙扔出一把榔头，趁着视觉的落差，他拿起袋子就套在了妻子的头上。志源也是个刚烈女子，怎么可能坐以待毙？而白西城又不敢下重手，于是他不明不白地遭到了一顿家暴。就在柜子上的重物即将掉落的时候，他急忙冲了过去护住妻子的身体，而他自己却被砸伤了。白西城拿出了志源的手铐，这才摆脱了妻子的纠缠。然后他打电话给金武镇，让他查一下郑美淑到底是谁。之后他来到了和曹庆春约定的地方。白西城虽然不知道对方为什么要找他，但是肯定不是好事，所以他必须做好最坏的打算。此时的志源被同事救了出来，当他向村民们询问江贤秀的情况时，结果这些老人们都是义愤填膺，说那个孩子被鬼附身了，就像他的爸爸一样，当初就应该给他多做一些法事。不过他却得到一条更重要的信息，有一名计程车司机经常回来村子里寻找他妻子的尸体，而他的妻子就是被江贤秀的爸爸江明硕杀害的郑美淑。可是他怎么会知道有关福婶的消息？老崔突然想起什么，然后他急忙打开了保温杯，他们竟然被窃听了。这时同事给志源拿来一块手表，是刚刚从仓库里捡到的。女人的心里已是波涛汹涌，她希望表带上没有丈夫的名字，但是她的祈祷落空了，她看到了上面的刻字，这是她送给丈夫的生日礼物。不过她却告诉同事这是她掉落的手表。白西城看到了一辆出租车，也看到了里面的曹庆春，他犹豫了一下还是坐了上去。对方一直吃着花生，然后像看猎物一样看着自己。반가워，정말보고싶었어。确实如此，他整整找了这个人18年。白西城说他根本不认识郑美淑。这时金武镇打来电话，告诉他郑美淑就是他爸爸连环杀人案里的最后一名受害者。曹庆春拿出那张照片，告诉他别乱说话。白西城只好挂掉了电话，然后一把抢过来撕碎了可以证明他身份的证物。不过曹庆春并不在乎，真正害怕的应该是眼前这个杀人通缉犯。白西城告诉他江明硕做的事与他没有任何关系，不过他可以替父亲做出补偿。但是曹庆春怎么可能这么轻易放过他？司机突然拿出放有迷药的毛巾，然后捂住了乘客的嘴。白西城一时没有反应过来，他越挣扎越觉得头晕眼花，他急忙拿出准备好的玻璃刀扎伤了对方的大腿，然后又给了对方一记重拳，这才有机会从车里逃了出来。不过药劲已经上了头，他踉踉跄跄的根本无法正常行走。白西城在晕倒之前将照片扔进了火堆里，此时曹庆春忍着剧痛也追了过来，他绝不能让这个人逃走，只有他才知道妻子的下落。他使劲用毛巾捂住了对方的嘴，白西城挣扎了几下便心有不甘的晕了过去。而这一幕全都被旅店里的老板娘看在了眼里，他吓得赶紧报警。正在不远处办案的志源及时赶到，就在他询问案情的时候，听到了地上熟悉的手机铃声，他心有不安地跑了过去，看着屏幕上可爱的女人，那一刹那志源的心都碎了，这是她丈夫的手机，可是她为什么会在这里？难道她真的是江贤秀吗？她慌乱地问老板娘，被绑架的是不是这个人？在得到肯定的答案后，女人已经顾不了那么多了，她必须要把深陷危境中的丈夫救出来。白西城醒来后，发现自己躺在了冰冷的地面上。曹庆春也很好奇，这个人是怎么用别人的身份生活了十几年，而且还没有被人发现。不过这一切已经不重要了，他
他只想知道妻子到底被埋在了哪里。白西城嘲笑他想报仇却找错了人，那是他爸爸干的事，和他没有任何关系。曹庆春一刀捅在了他的手臂上，他怎么会相信一个杀人魔儿子的话？但是白西城却根本不在乎，看到对方低头说着什么，曹庆春急忙把头伸了过去。没想到白西城知道今天必死无疑，所以他直接咬住了对方的耳朵。反正说不说结果都一样，他又告诉曹庆春，不管他怎么折磨自己，注定都是一个错误。这时已经心慌意乱的志勇把丈夫被绑架的事情告诉了同事，不管最终结果如何，他都愿意和丈夫一起承担。警方来到了白西城家里，听到自己儿子被绑架了，他的父母都是一惊。相比于白西城的安危，他们更担心的是白西城的真实身份被揭穿。当警方问他们认不认识江贤秀时，白父表现得倒还算淡定，但是白母却明显感觉到了紧张，他马上表现出了攻击性，希望警察赶紧离开这里。白父怕他言多有失，所以一直抢着回答问题。等警方离开后，女人的情绪开始有些失控，但是白父告诉她，从他们收留江贤秀的那天起就应该料到会有这一天。心绪不定的女人来到密室，她不怕被抓，只是担心他们如果出事了儿子该怎么办。白父淡定地说，那个人会帮他们杀掉江贤秀。白母听后吓了一跳，此时的曹庆春正在往水池里放水，如果江贤秀不说实话，他就活活地淹死他。看到对方一直不回答问题，曹庆春又问他，2002年5月12号有人看到他的妻子被强行拉上了江明硕的车，但是他的儿子为他的父亲做了完美的不在场证据，所以江明硕被无罪释放。江贤秀说他并没有撒谎，那天他确实和父亲一整天都没有分开，而且目击者事后也承认他并没有完全看清车牌号。这时曹庆春拿出了一个吊牌，原来这是曹庆春和妻子定制的情侣吊牌。근데남순길은이걸네가가지고있었대왜지江贤秀瞬间哑巴了，他甚至没有做出任何辩解，因为那是在父亲的葬礼上姐姐送给他的礼物，叮嘱他一定要带在身上，说是能带来好运，所以他现在只能沉默，不然姐姐就有危险。看到江贤秀不再说话，曹庆春彻底暴怒了，这说明他的妻子就是被他们父子杀害的。不过他依然没有放弃。네가적어도사람으로태어났으면한순간만이라도사람답게살아봐야되지江贤秀宁可死去，也没有告诉他事情的真相。这时志源根据出租车定位赶到了这里，开门时正好碰上了出来的曹庆春，老崔急忙拦住了他，给了志源脱身的机会。看着水里熟悉的身影，女人毫不犹豫地跳了下去。这个父亲有多可怕？他以为儿子想杀死兔子，于是他把兔子抓出来递给了儿子。너하고싶은대로해봐손에쓰든도구를쓰든마음대로해男孩听着有些茫然，他只是单纯的想把兔子放了。长大后男孩才知道父亲杀了很多人，虽然江明硕自杀了，但是村子里的人可不想放过他的儿子，所以每个月的初一十五，江贤秀都会被抓出来祭祀，他们想通过法事驱走他体内的恶魔，从而能保佑村子平平安安。而同龄人也没有放过他，他甚至会被绑在树林里一天一夜，没有了父母的保护，江贤秀只能默默地忍受。日子一天天过去，男孩自己都认为他的身体里有不干净的东西，姐姐不想弟弟再承受这样的折磨，于是他找到了村长，但是没想到村长却趁机对他提出了过分的要求，女孩在反抗中失手杀死了他，这让江贤秀很自责，他突然抢走姐姐手里的凶器，然后又把鲜血抹在自己的脸上，他决定替姐姐顶罪，女孩不想毁了弟弟一生，但是江贤秀却告诉他，누나만큼은평범하게살아있는힘껏살아어차피난아니야不过江贤秀没有选择自首，而是将杀人凶器放在了自己的书包里，然后逃离了这个让他恨之入骨的村子。在另一座城市里，他认识了一个叫南吉顺的人，对方没想到这个看着不起眼的小子还挺有钱，于是他便起了歹心，只是他并不知道江贤秀看起来人畜无害，其实他的骨子里却有着凶残的基因。虽然他从未杀过人，不过并不代表他不敢杀人。可就在他举起刀子的时候，却看到了死去的父亲。江明硕露出满意的表情，他的儿子就应该是这个样子。瞬间清醒的江贤秀吓得扔掉了刀子，然后仓皇地逃离了现场。南吉顺也捡回了一条命。江贤秀惊魂未定地跑出了树林，却被突然出现的汽车一下撞飞，而他的命运也彻底改变了。多年以后，他变身为白西城，可还是被父亲的仇家找到了。曹庆春发现他的妻子郑美淑是被江明硕父子共同杀害的。江明硕虽然死了，他的儿子也别想活着。及时赶到的老崔将曹庆春狠狠地撞在了铁管上，看着丈夫的身影，志源毫不犹豫地跳了下去。此时的江贤秀已经命悬一线，志源发现丈夫被人绑住了双手，他尝试了几次都没有解开，于是他露出水面深吸一口气，然后来了一个水底人工呼吸，这才给江贤秀续了一条命。他又快速爬到池边，然后拿着刀子跳了下去，随着绳子被割断，江贤秀终于被救了上来，但是丈夫几乎没有了生命体征。志源跪在地上无助地大声哭喊着，
昏迷中的江贤秀似乎看到了他唯一的亲人，他告诉姐姐一定要好好的活着，无论如何都不要来找他。白西城是他现在的名字，那个江贤秀已经永远的死了。志源不可思议地看着丈夫，原来他真的是江贤秀，自己竟然和一个杀人通缉犯生活了14年。三天后，白西城从噩梦中惊醒，他惊慌失措地逃出了病房，正好看到赶来的妻子。虽然志源已经知道了丈夫的身份，但是十几年的感情怎么可能这么轻易地放下，他依然深爱着这个男人。白院长也来看望自己的儿子，他表面上看着很关心，其实心里却非常懊恼。他没想到江贤秀竟然活了过来，但是白母可不会伪装，他进屋就是一顿劈头盖脸的乱骂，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他是在关心儿子，实际上他是怕警方查出白西城的真正身份，知道他们根本不是一家人后，这时在看着自己的公婆和丈夫，志源心里不禁有些发毛。白父提醒儿子曹庆春还活着，如果他说出了白西城就是江贤秀，那么大家谁都没有好结果，所以只有死人才不会开口说话。女人听到他们要杀人后，情绪又开始激动起来。白父却提醒他，如果不是15年前的那个雨夜，他们又怎么会走到今天的境地。不过白父的提议却遭到了白西城的拒绝，因为他不想杀人。但是随着警方对他的盘问，白西城知道他现在的谎言将随着曹庆春的醒来全都变成泡沫，他绝不能让自己十几年的努力化为乌有。于是他找到了白父，决定亲手杀死曹庆春。为了不接受警方的盘问，这个男人装成了植物人，可到了晚上他就不装了，因为有人要杀他。他知道白西城一定不会放过他。날 죽이러 올 거라 확신했어。曹庆春临死前想知道他的妻子郑美淑到底是不是他杀的，白西城有点怒了，然后低下头再次告诉他，他妻子的死活跟他没有任何关系，那是他爸爸干的事。曹庆春这次相信了他的话，只是他依然为没能找到妻子而心有不甘。白西城将药液注射到了吊瓶里，曹庆春没做任何反抗，马上他就可以见到妻子了。可是白西城突然告诉他，上次他说的那个鱼形吊牌是有人送给他姐姐，然后他姐姐再送给他的。曹庆春瞬间看到了希望，这说明江明硕真的有共犯，找到那个人就能找到妻子的尸体。他猛地从床上窜起来，然后求白西城让他再活几天。잠겨있어안죽어。原来白西城在注射药剂的时候把点滴滚阀锁死了。他警告曹庆春不要说出他就是江贤秀，也不要再纠缠他。他爸爸的连环杀人案里应该有两个凶手。让白西城没想到的是，他的妻子已经开始怀疑他的身份了。他提着见证箱来到了丈夫的工坊，砸开了房间里的地下室，用卢米诺溶液喷洒到地面上。他希望什么都没有，可是关上灯之后，地面上一片片血迹映入他的眼里。他还发现了带血的捆绑工具，丈夫究竟隐藏了多少秘密？志源蹲在角落里陷入了绝望，而这间密室的受害者正是金武镇。他费尽力气找到了郑美淑被绑架时的目击者，他问女人为什么18年前明明看到了江明硕绑架了郑美淑，而且还报了警，但是之后又完全推翻了自己的供词。女人沉默了一会儿，然后拿出一盒老式录音带，因为她受到了威胁。阿祖啊，괜히나대지마，그쪽은나쁜거아니야，나도아줌마봤어。时隔多年再次听到这个声音，女人依然觉得后背发凉，里面的男人不但知道她的家庭住址，还用孩子来威胁她。金武镇趁热进行了新闻直播，而他的报道很快就登上了热搜。音频中那个男人说他就是18年前杀死村长的凶手。金武镇想起江贤秀曾在地下室告诉过他，맞아내가죽였어。于是他推测江明硕杀死的七个人是和他的儿子共同作案的，因为被害人的大拇指指甲都被拔了下来，而警方只在江明硕家里发现七个，另外七个肯定在江贤秀手里，这让白母异常紧张，因为他曾见过那七个指甲。而江海秀听着弟弟的名字，既觉得亲切又觉得内疚。警方也在分析着案情，没想到江明硕竟然还有共犯，他们首先想到的也是他的儿子江贤秀。白西城偷偷溜出房间，也听到了那段录音，这个人应该就是他爸爸的共犯，也是曹庆春要找的人。可是对方为什么要冒充他？志源出于私心并没有揭穿丈夫，但是他对这个男人已经起了戒备之心，于是送给了他一块装有跟踪器的手表。等妻子离开后，白西城再次听了那段录音，对方的声音明显进行了处理，根本听不出任何线索。但是在经过音频降噪以后，白西城听到背景里有细微的敲击声。他不断的模仿，还在脑子里对类似的声音进行了分析。
不过都不是他想要的答案。江海秀找到了金武镇，看着自己的初恋女友，金武镇显得很不自然。当初知道他的爸爸是杀人犯之后，他便提出了分手，之后还经常欺负他的弟弟江贤秀。他把江海秀邀请到了家中，本来是想重归于好，结果对方刚进屋就告诉他，当年村长是被他杀的，他才是真正的凶手。江贤秀怕他被抓，所以才主动站出来替他顶罪，为了保护他，这18年来他们姐弟都不曾有过任何联系。金武镇听后一脸纠结，江海秀希望他不要再折磨他的弟弟了，他愿意接受他的采访，说出当年的真相，这样就可以让他一夜成名。女孩走了之后，金武镇还没有缓过神来，他不会出卖江海秀，但录音里的那个男人又是谁？这时江贤秀突然冲了进来，他告诉金武镇他要见他姐姐一面，然后拿出了金武镇间接犯罪的证据作为找到他姐姐的交换条件，而且他一定要揪出那个真正的凶手。此时志源正在搜寻丈夫所在的位置，这是一场离奇的车祸，女人因为酒驾造成了追尾，她十分懊恼地走下了车，然后敲了敲前车的玻璃，嘴里不断地和对方道歉。一个黑衣人戴着帽子走了下来，但是这个男人很奇怪，全程一句话也没说。女人请求对方不要报警处理，于是她把家里的座机号写在了男人的胳膊上。就在她感激地看着男人时，女人被突如其来的一幕吓了一跳，驾驶位上的男人急忙冲了过来，嘴里说着他的老婆喝多了。看着对方哀求的眼神，女人知道那个男人撒了谎，所以她急忙报了警。但是车主江明硕有完全不在场的证据，那天他和儿子看完画展后一起来到了饭店吃饭，然后又去了酒吧，之后还看了一场午夜电影。他的儿子江贤秀把每一个时间点记得都很清楚，而且和警方询问的证人完全吻合。最终女人不但丢了工作，还被吊销了驾照，而且她还接到了威胁电话。阿祖妈，看你打的是吧，可中文都不管呀，要找去妈妈上。女人害怕家里人出事，于是便撤销了供词，而他就是江明硕的儿子。警方怀疑当年绑架郑美淑的黑衣人就是他，但是因为江贤秀改名为白西城，所以警方一直没有找到他。不过他的妻子志源已经知道了他的身份。白西城觉得父亲葬礼上的那个男人应该就是目击者看到的那个黑衣人，可是他当时睡着了，而姐姐又没有看清他是谁。江海秀记得那个男人告诉他，以后遇到困难就打这个电话，但是因为搬家他把那个号码弄丢了，现在唯一的线索就是绑匪的这段录音。不过谁也听不出来背景里的敲击声到底是什么声音。警局里正在分析着江贤秀到底在哪里，志源看着手机里的定位，他很好奇丈夫为什么会在金武镇家里，于是他也赶了过来，这可把金武镇吓了一跳，看到自己已经无处可躲，白西城只好迎了出来。他以为妻子并不知道他的秘密，所以装作和姐姐不熟的样子，志源也没有当场揭穿他们。这时他看到了玻璃上的文字，原来他们也在分析当年的绑架案。在得知几人正在研究那段录音，他主动提出让警局里的专业人士帮他们分析。转天志源拿出了同事分析完的音频，在背景声音中竟然还有一个人在说话，内容是请递给我烟灰缸。这瞬间给了白西城灵感，18年前父亲在一个酒吧里也说过这句话。随着记忆的清晰，他终于知道音频里的敲击声到底是什么，因为那是他第一次去酒吧，所以他还清楚地记得有一个人碰掉了父亲的衣服，应该就是在那时父亲把车钥匙给了那个人。原来他们真的是共同犯罪，所以江明硕才有了不在场的证据，他一定要找到陷害他的人。为了证实自己的猜测，他又来到了当年的那个酒吧，时隔多年那个人竟然还在这里。직접얼음을조각해주셨어요。男人听后一笑，这让他想起了当年的一个客人。白西城突然拿出那段录音，问他认不认识里面的人。男人表情突然一变，然后强作淡定地否认了。白西城说如果想起什么就给他打电话，然后男人随手递给了他一支笔。看着这支工艺笔，白西城想起了当初在父亲工房里的情景，江明硕让他选一件礼物送给他的朋友，而眼前的这支笔正是父亲的作品。동민석도몰라몰라요도민석작품을떡하니두고도민석을몰라。白西城让他说出录音里的人到底是谁。男人突然发起攻击，他迅速躲闪之后，然后将对方的手按在了吧台上。白西城并没有下死手，但是男人却被吓得面如土色，他说自己知道的并不多。白西城问他这一切都是由谁操纵的，于是他终于联系上了幕后的主谋崔彪。问了几个问题后，相信了这个男人就是江明硕的儿子，不过他并不是江明硕的共犯，也不会告诉白西城那个人是谁。白西城很好奇他和江明硕到底是什么关系。没得他瞬间明白了父亲和那个神秘男人进行的是人口交易，然后再把买来的人杀掉。原来眼前的这个人竟然是个人贩子。然而崔彪突然翻脸，虽然他是江明硕的儿子，但是江明硕已经死了，这个人对他来说没有任何价值。난네고객이될수도있어요。
这句话让崔彪动心了，他现在拐卖来不少，但是买家却越来越少，而且对方是江明硕的儿子，还是网上的杀人通缉犯，所以他相信了白西城的话，然后让手下拿来电脑，让他自己挑选喜欢的猎物。卖家开出了1000万，男人轻蔑地看了他一眼，竟然又在数字后面加了一个零，条件是告诉他另外一个买家是谁。崔彪似乎闻到了金钱的味道，这种好事他没有理由拒绝，于是他递给白西城一部手机，让他保持单线联系。他还提醒白西城，只要他发现不对就会中断交易，同时也会对他展开疯狂的报复。回去之后，白西城就给父亲打了电话，说他急需1亿韩元，因为他找到了江明硕杀人案的共犯，这可把白满悠吓了一跳。不过既然白西城找他拿钱，说明他还不知道事情的真相。转天警方接到了一个电话，对方竟然是他们一直在找的江贤秀，这让志源大脑瞬间短路，因为电话的那边就是他的丈夫，而白西城还不知道他的妻子已经发现了他就是江贤秀。老崔急忙抢过志源手里的电话，然后进行了扩音处理。白西城告诉他们，有一个贩卖人口组织绑架完人之后，再把人卖给江明硕和他的共犯，而今晚他就要和那个组织进行交易，到时候他会将交易时间和地点告诉他们，条件是警方不要针对他做出任何调查，并把关于他的证据全部销毁。저는도민석의공범이아닙니다。老崔自然不肯答应，因为之前所有的调查都指向江贤秀才是真正的共犯，但是志远选择相信他的丈夫，答应了他提出的条件。警方马上对崔彪展开了调查，发现这个人确实有很多犯罪前科，这说明江贤秀提供的情报可信度很高，于是他们再次和江贤秀取得了联系。白西城告诉他们，在他得到准确的消息之前，警方不要轻举妄动，而且破案之后不要再和他有任何联系，这让志源非常担心丈夫的安危，他希望对方能和警方配合，却遭到了白西城的拒绝。而这边崔彪也拿到了共犯的照片，很多年不见，他也很想念这个人。白西城从白富的手里拿到了交易的现金，但是白富担心这笔交易会给他们带来更大的麻烦，所以他提出给白西城10倍的钱，让他永远的离开这里，却被白西城一口拒绝。他反问白满优，목적을위해서라면수단과방법을가리지않는인간。白富面露尴尬，没想到这个假儿子对他一直心存戒备。到了交易的时间，白西城把金武镇拉了出来，并告诉对方不管他在里面出了什么事，只要他窃听到交易时间和地点，就赶紧打电话报警。白西城顺利地见到了崔彪，也安全地通过了对方的检查。在打开钱包的那一刻，他才启动了窃听器。这是白西城事先就计划好，他把交易的时间地点告诉了白西城，白西城很自然地读了出来。车里的金武镇急忙冒充江贤秀，把这个消息传递给了警方。就在崔彪拿出那名共犯的照片时，突然接到了一个多年未曾联系的电话，对方告诉他，他会出2倍的价钱，让他现在就除掉白西城。崔彪不禁有些心动，对方紧接着又提醒他，白西城已经做了警方的线人，而电话的那边竟然是白满优。崔彪不动声色地拿回了他准备好的照片，白西城也预感到了危险，这个突然打来的电话给他带来了天大的麻烦。警方根据白西城提供的准确线索，成功端掉了人贩子的老窝，也解救出了被拐卖来的妇女儿童。而此时的白西城却陷入了危机，他被崔彪的手下一顿暴揍，而他却不知道哪个环节出了问题。崔彪的愤怒也可想而知，他辛辛苦苦经营的地下产业链，没想到让江明硕的儿子暴露在了警方的视线下。就在这时，屋外响起了火警声，乔大打开门一看，一个无辜的男子正在检查防火设施。等他刚转过身，金武镇拿起灭火器就喷了过去，他也不知道能不能帮到白西城，反正这是他能想到的唯一办法。恼羞成怒的乔大被金武镇引到了停车场，然后他藏到了汽车底下，情况也是相当的危急。不过聪明的金武镇竟然开启了直播，让粉丝们赶紧帮他报警。此时的白西城被绑在了门把手上，崔彪将所有的证据都堆在了地上，他要连同白西城一同烧。누가내뒤통수를찾는지는알고죽자。崔彪告诉他，想一想谁还知道他们的交易，那个人就是他想要的答案，不过他要想报仇，那就等着下辈子吧。就在崔彪拿出打火机的时候，一把枪慢慢地顶在了他的头上。这个男孩太可怕了，他拿着砖头站在楼顶，然后慢慢地伸出手臂，看准目标后松开了手，紧接着楼下传来了一声惨叫。万幸的是砸死的只是一只狗，男孩露出了满足的表情，但是在心理医生面前，他却流下了痛苦的泪水。他说自己确实去了楼顶，因为这次考试没有全部拿到满分，所以他想跳楼自杀，其他的事情他什么都没做。可等他走出房间后，就马上换了一副面孔，女人无奈只好帮着儿子撒谎。男孩擦掉了廉价的眼泪，他知道母亲绝对不会出卖他。白西城来到了等候厅，突然对面的男人问他，扔下砖头的那一刻是不是有一种快感。白西城瞬间紧张起来，
这个陌生男人似乎非常了解他的想法，而且他莫名的感受到了一种压迫感。男人又说杀死小动物并不能带来真正的快乐。白希成觉得对方很变态。어떻게노는지모르니까너와같은종류의사람을만난적이없거든。男人的每句话都说到了白希成的心坎里。没错，因为他们是同一类人，而且江明硕已经观察他很久了。从那天起，男孩一天天长大，他们杀的人也越来越多，每名受害者都会被拔下大拇指指甲，然后两个人再平分。但是猎物并不是随时都有的，对于杀人成瘾的他们来说，这是无法忍受的。于是他们便开始花钱买，这个酒吧便是他们长期的交易点，而崔彪便是那个人贩子。这天女人在收拾儿子的房间时，在床下偶然发现了一本书，她看到书里有个暗格，暗格里有一个盒子，看着里面绑架的照片和带血的刀子，她吓得扔掉书本不断倒退。女人鼓起全身的勇气抓起了那个银色盒子，她慢慢的打开，里面竟然是一片片整齐的指甲，它代表着的是一条条人命。本就患有焦躁症的白母拿着刀子走出了房间，女人想离开这个世界，她亲手带大的儿子竟然杀了这么多人。可令她不能接受的是，白希成竟然正在院子里杀人，她冲过去就给了儿子一刀，也终结了白希成的杀人史。从此他们的儿子成了植物人。身为院长的白富不敢去报警，因为他的妻儿都犯了杀人罪。白满悠在擦洗儿子车上的血迹时，突然接到了一个叫崔彪的人的电话，对方要他赶紧付款。白希成要找的人已经被他抓住了，为了防止事情败露，白富不得不答应与对方交易。但是18年之后，江明硕的儿子竟然找到了崔彪，他想知道当年和他父亲一起作案的人到底是谁。在金钱的诱惑下，崔彪答应了他的要求。白满悠知道后急忙打来电话，他愿意出双倍的价钱让他马上杀掉江贤秀。于是江贤秀被绑了起来，崔彪将地上撒满了汽油，命悬一刻的时候，一把手枪顶住了崔彪的头。进来的是江贤秀的妻子，原来志源在他的身上放了定位装置，所以才找到了这里。他不敢大意，一脚踹倒崔彪。就在他拿出手铐的时候，对方抓住机会一把将志源打倒，然后崔彪一记记中全落在了女人身上。看着妻子有危险，江贤秀焦急万分，他拼了命地挣脱掉了手腕上的绳索，然后发了疯地冲向崔彪，一腿将对方踢翻在地。江贤秀面目狰狞地掐住崔彪的脖子，这可把志源吓坏了，他急忙爬起身来阻止了丈夫，然后告诉他赶紧离开这里，警方马上就到了。这时候江贤秀才知道，原来妻子早就发现了他是杀人魔江明硕的儿子，而且也知道了是他一直在替姐姐顶罪。가서나도찾을수없는곳으로가버려그리고다시내앞에나타나지마。江贤秀越想越难受，这时他才发觉他根本离不开这个家，于是他没有逃跑，等来了也舍不得离开他的妻子。志源决定和丈夫一起去面对，不管未来的结果是如何。此时医院里的崔彪突然袭击了看守他的警察，然后打开手铐逃出了医院。他再次联系了白满悠，希望交易还能继续，他保证一定会除掉江贤秀。这让白满悠很纠结，和这个人牵连越多，他们一家就会越危险。不过有一个人可以帮他解决，那就是已经醒来的白希成。儿子已经昏迷了18年，但是母亲却不想他再继续受罪，他相信儿子肯定不会怪他。于是女人将手慢慢伸向氧气罩，然后含着眼泪把他摘了下来。身边监护器马上发出了警报声，看着儿子痛苦的表情，女人吓得一点点倒退，这是他第二次杀死儿子。这时白富闯了进来，女人急忙上前拦住了他，她告诉丈夫她会和儿子一起离开这个世界，让他自己去独享荣华富贵。白富觉得妻子已经疯了，但是他惊奇地发现儿子正睁开眼睛看着他们，女人也松开了抱住丈夫的双手。白富急忙对她进行了检查，而白母则不停地颤抖，目光显得有些呆滞，她没想到儿子竟然活了过来。他永远忘不了18年前的那个雨夜，儿子竟然当着他的面杀人，所以女人亲手将他变成了现在的模样。更让他不敢回忆的是盒子里那一片片整齐的指甲，他的儿子竟然是连环杀人案的凶手。白希成嘴里喊着妈妈，眼角留下了泪痕，女人听后急忙走上前去，心里却多了几分紧张。听到儿子原谅了自己，白母如释重负。这么多年来，他几乎每一天都是在煎熬中度过，他再也控制不住了，以后不管发生什么，他都不会再伤害他的儿子。白希成突然问母亲，当年他想杀的那个人怎么样了？白父白母都一时语塞，不知道该怎么回答。转天女人刚进房间，就看到儿子摔倒在了地上，她急忙冲了过去。原来白希成想知道这十几年外面到底发生了什么，让他难以接受的是他的身份已经被人取代，而更令他后怕的是取代他的人竟然是江明硕的儿子江贤秀，也是那天他想杀的那个人。
他永远记得那一天，因为在绑架郑美淑的时候，他被一名目击者看到了，这让江明硕异常愤怒，白皙城吓得不断道歉，但是对方竟然让他把这个女人推下悬崖，然后再去警方自首，只有这样才不会牵连到他。白皙城一时难以接受，他突然想到可以让江贤秀来做这一切，没想到江明硕用刀子直接顶住了他，并对他发出严厉的警告，在他们杀人的时候，永远不要提他儿子的名字，因为江贤秀和他们不是同一类人。白皙城心里开始不平衡，凭什么他付出了这么多，换来的却是被无情的抛弃，这让白皙城的心里逐渐扭曲，于是他捡起地上的石头，猛地将江明硕砸倒在地，他的命运只能由他自己掌握。白皙城觉得这是老天在玩弄他，不然那天他为什么撞到的偏偏是江贤秀。白富说他也是无奈之举，以当时的情况他只能这么做，不然他连续杀人的事就会被公之于众，只是他没有告诉儿子他已经对江贤秀起了杀心，只有这样白皙城这个名字才能物归原主。此时的江贤秀还不知道白皙城已经醒了过来，更不知道他的父亲是被白皙城杀害，不过他却知道上次和崔彪的交易中有人出卖了他，那个人便是白满优，因为只有他知道交易的金额。白皙城的身体在一天天好转，但是他可能再也无法正常行走，呼吸着朝思暮想的新鲜空气，让他心情十分舒畅。吴妈拿来毯子盖在了他的腿上，自从白皙城昏迷后，他就一直在这个家里，看到少爷终于好了起来，他也非常开心。白皙城担心这个人会不会知道的太多，白母告诉他放心，他们刻意找了一个聋哑人，而且签订了保密协议。白父希望儿子能重新规划他的人生，他会帮他扫平一切障碍，不过在事情没有解决之前，他一定要待在家里，更不要与之前杀人案有关的人联系。白皙城也知道了父亲要除掉江贤秀，这个聋哑佣人虽然听不到声音，但是他却懂得唇语，不过向来谨慎的白皙城早就发现了他在偷听，这个人必须得死，这是一个医学奇迹，瘫痪18年的男人竟然站了起来，旁边的两个女人都露出了不可思议的神色，原来男人的双腿早就好了，今天他之所以不再伪装，是因为有些人必须得死。吴妈吓得后背发凉，就在她想要逃出房间的时候，被白皙城一把拽了回来，她早就发现这个女人有问题，白母瑟瑟发抖地躲在了角落里，因为她的儿子又要杀人了。白皙城用围巾勒住女人，久违的杀人快感袭上她的心头，这种感觉距离上一次已经整整18年了。白母赶紧给丈夫打电话，让他赶紧回家，看到走过来的儿子，他吓得浑身颤抖。白皙城淡定地拿过手机，然后告诉父亲他杀人了，让他顺便带点止血药回来。엄마지켜줄다른방법이생각이안났어。白母听后陷入了绝望中，白父仓皇地赶回了家，看到了倒在地上的吴妈，他难以控制心中的怒火，上去就给了白皙城一巴掌。这个儿子为什么总给家里惹祸？到底什么时候才是个头？不过这次白母站在了儿子这边，他说那个聋哑女佣知道了他们所有的秘密，还要以此来威胁他们，如果儿子不动手，他也会亲手杀了他。吴妈在这里已经工作了十几年，但是自从白皙城醒过来以后，他就发现这个家里秘密竟然这么多，原来白皙城是被白母捅伤的，所以才变成了植物人，他们的儿子还是连环杀人案的凶手，而他的父母一直在包庇他。前几天白皙城突然问他，아줌마정말입술못읽어？看着对方阴冷的表情，吴妈一时忘记了伪装。白皙城问他有没有把他的事告诉给别人，吴妈只好拿出笔，上面写着他绝对不会出去乱说，白皙城便没有再追究。但是他觉得待在这个家里太危险，于是他向白母提出了辞职，接过吴妈递过来的纸条。白母看后脸色陡然一变，因为上面写着他需要一笔封口费，不然他就去报警。白母想知道他到底知道什么，吴妈说出了他知道的全部，然后起身就要离开，白母急忙上前阻拦，双方在拉扯中，吴妈不慎将他推倒后撞到了桌角上，听到动静的白皙城这才赶了出来，只是吴妈没想到这个在他眼中的废物却要了他的命。女人让丈夫赶紧去善后，并保证他一定会让儿子走上正路。白父一脸无奈，但是眼下的情况该怎么处理？白皙城说他有一个办法，那就是嫁祸给江贤秀，然后他抓掉了吴妈的头发，解下了她的围巾，而江贤秀也已经发现了白父想要杀他，于是他打电话给白满优，说他要出差一段时间，需要借住一下昌平的别墅。江贤秀告诉妻子，白满优一定会把这个消息告诉给崔彪，到时候就会来别墅刺杀他。果然白父知道此事后立马联系了崔彪，但是白皙城却抢过了电话，他让崔彪什么都不要做，以后大家各自安好，彼此都不要再联系。白父不知道儿子为什么要这么做，白皙城告诉父亲，这应该是江贤秀布下的陷阱，只要崔彪被抓，那么父亲肯定会被他供出来，不过这也表明他们手里还没有证据。白皙城突然想通了什么，손님마저준비를해야겠어。傍晚的时候，父子二人将吴妈的尸体搬到了后备箱里，
此时门铃突然响起，江贤秀夫妇果然来了。因为儿子已经猜到了他们会来，所以白富显得并不惊讶。这个生活在一起十几年的一家四口，此时看起来画风有些诡异。志远已经知道了丈夫不是真正的白西城，也知道他们是一对假父子，不过他想知道真正的白西城到底在哪里。于是白富带着他们来到了一个隐蔽的房间，白西城又装成了植物人躺在了病房上。白富说他的儿子这辈子也就这样了，他可能会随时死亡。他向志远保证，他的丈夫会一直以白西城的身份活下去，并会继承他全部的财产。志远看了很久也没有发现异常，几人又回到了客厅。江贤秀也不装了，他说白富当初让他杀死曹庆春，还有向崔彪泄露自己的消息，种种迹象都表明他就是18年前江明硕连环杀人案的共犯。白母虽然知道这一切都在他们的计划之内，但是还是不由得有些紧张。白富听后却异常愤怒，他说他根本就不认识崔彪。这时老崔打来了电话，他告诉江贤秀崔彪并没有出现在别墅里。白富说真的不是他，江贤秀却认为除了他之外没有其他可疑的人。白富又问志远，作为一名警察，难道没有任何证据就要怀疑一个人吗？奈啊，白母突然说这一切都赖他。此时白西城已经从病床上起来，他很享受玩弄别人的过程。白母拿出了吴妈留给他的纸条，纸源刚拿过来，屋里突然漆黑一片。白富说可能是电路老化导致了跳闸，他们这么做的目的就是为了拖延时间。白西城迅速去了地下车库，白母说吴妈已经知道了他们的所有秘密，而且他还和崔彪有联系，不断地向他勒索钱财。在他们的威胁下，他一直没有说出这个秘密，所以真正的共犯应该就是崔彪。志源却觉得逻辑上有些说不通，白母害怕言多有失，于是以拿蜡烛为由离开了饭桌。此时的白西城打开了江贤秀的后备箱，将他的指纹还有吴妈的头发留在了车里，接下来就应该是警方对江贤秀的追捕。志源二人一无所获地离开了白府，而白西城又回到了轮椅上。就在他们等待好戏上演的时候，江贤秀的姐姐又找上，赶紧去自首，但是江贤秀却一口否认吴妈根本不是他杀的。不过志源的态度很坚决，不管他是不是真正的凶手，都必须跟他回警局。江贤秀无奈伸出了手臂，这时他突然看到了死去的父亲。江明硕曾经告诉过他，所谓的爱情就是一场游戏，夫妻之间本就没有血缘关系，当彼此之间没有信任的时候，那些山盟海誓就成了无情的背叛。志源看着丈夫诡异的神情，露出了不解的神色。江贤秀突然就像变了一个人，他质问妻子，是不是因为他是江明硕的儿子，所以从来就没对他有过信任。这时老崔打来电话，告诉他江贤秀就是真正的凶手。江贤秀突然愤怒地扔掉妻子的手机，然后从后面勒住他，抓住一把利器顶住了女人的颈部。他让妻子慢慢向左移动，让他拔掉所有监控器的视频线。志源无奈只好照做。江贤秀长出一口气，也收回了手里的凶器。看到妻子这么愤怒，他只好拿起那把刀子。他告诉志源，这把刀子根本就没有伤害性，但是女人就是女人，不管作案工具是什么，总之就是对他造成了身心的伤害。这时他突然把自己也铐了起来，江贤秀去哪他就跟着去哪。二人突然听到了外面的警笛声，老崔几人闯进来之后，通过监控发现志源被江贤秀挟持了，但是后面的画面就没有了。他们搜遍了整个房间也没有找到二人，却不知道他们就在衣柜的隔断。等警方离开之后，志源非要丈夫解释一下这个案件又是怎么回事，他住了14年也不知道这个秘密。江贤秀第一次感觉到了女人的难缠，夫妻二人肩并肩手拉手离开了家。白西城对母亲的表现很满意，其实白母心里很纠结，虽然江贤秀不是他的亲生儿子，但是毕竟在一起生活了十几年。白西城一脸得意，江贤秀的杀人罪名肯定会成立，他当年虽然肇事逃逸，但是已经过了追诉期，只要他以植物人的状态醒来，再假装成失忆症，那么一切都可以重新开始了。尸体是早晨被发现的，被害者是一名中年女佣，而且是一名聋哑人士，但是老崔发现尸检报告显示死者是饭后4到5小时死亡的，也就是说在夜里12点左右，但是死亡鉴定书上却注明女人已经死亡了十几个小时，被害的时间完全对不上。监控里吴妈是昨天早上10点来到白府上班，晚上7点半打车离开的这里，7点50付的车费，8点在家叫的外卖，点的是猪肉泡菜加米饭，晚上8点半被害者拿到的晚餐，也就是说那个时候他还活着。于是老崔找到了外卖员，问他那个聋哑女人当时有什么异常，但是外卖小哥却说那个女人根本不聋，他一敲门对方马上就出来了。老崔又找到了死者点餐的那家饭店，店主说猪肉泡菜里并没有加豆腐，那就说明死者和视频里的人并不是同一个人，吴妈应该早就遇害了。
而策划这起命案的就是白西城，帮凶则是他们的父母。视频中伪装成吴妈的便是白西城的母亲，经过他们的精心策划，将凶手嫁祸给了江贤秀。白西城以为万无一失，没想到有人却不想放过他。18年前他想杀的郑美淑竟然还活着，崔彪一直留着这个女人，目的就是为了怕白西城翻脸不认账。那天江明硕和白西城绑架了郑美淑，但是他们之间产生了矛盾，白西城拿石头从背后砸死了江明硕。郑美淑在他行凶的时候趁机逃跑，可能是因为惊吓过度，女人竟然失忆了。白西城让崔彪赶紧去找他，崔彪顺利地抓到郑美淑后联系了白西城，本来双方约定好了交易地点，只是谁也没想到在路上白西城出了车祸，然后变成了植物人。接到崔彪的电话，白西城也想起了18年前的事，原来那个女人还活着，对方向她索要5亿韩元，白西城没有犹豫就答应了。而被通缉的江贤秀也给崔彪打去了电话，但是接电话的竟然是郑美淑，这让他非常震惊，怪不得一直找不到这个女人，原来她并没有死。赶来的崔彪急忙挂断了电话，但是江贤秀并不死心，他再次联系了崔彪。此时的江贤秀还不知道他父亲的共犯就是白西城，也不知道白西城早已经醒过来了。他提出与崔彪合作，让对方把陷害他的人交出来，并保证不准伤害郑美淑，而他将得到一笔巨额的报酬。贪婪的崔彪动心了，这好像是一笔一举两得的买卖。再次被关进笼子里的郑美淑记忆突然开始恢复，恐惧感也渐渐袭上心头，原来自己曾经来过这里。崔彪则在想着如何让自己可以置身事外，这两个人可都不是好惹的。就在他纠结的时候，郑美淑哀求他千万不要把他交给那个黄毛，那个人实在太可怕了。这时崔彪才知道，原来江明硕并不是自杀，而是被白西城害死的。于是他下定了与江贤秀合作的决心，志源将这段录音带到了警局，大家听后发现江贤秀好像真的不是杀死吴妈的凶手。白富很快就得到了这个消息，这让白西城异常愤怒，于是他想杀掉碍手碍脚的志源，却不知这个女人是江海秀，只不过她穿着志源的衣服。江海秀惊恐地看到沙发上竟然坐着一个黑衣人，于是他让小女孩赶紧躲起来，告诉她不管是谁来都不要开门，今天他宁死也要保护好弟弟的孩子。白西城看了一眼他的工作牌，然后想都没想就捅向了女人，所有妨碍他的人都得死。及时赶来的金武镇救了江海秀一命，警方没想到凶手竟如此丧心病狂，为了保护志源的安危，于是他们对外宣布女警官遇刺身亡。而这时志源发现了吴妈就是白母，凶手竟然是他的儿子白西城，原来他早就不是植物人了，那一家三口一直在撒谎。白西城找到了崔彪，对方明显对他有所戒备，只要不能安全的离开，他是不会告诉江贤秀那个人到底是谁。江贤秀见到了郑美淑，女人被突然出现的男人吓了一跳，但是对方好像对他并没有恶意。江贤秀把刀子放在了地上，又重新换上了锁头，现在他还不能放掉这个女人。他告诉郑美淑这是唯一的钥匙，然后把她留在了笼子里。此时的白西城也做好了准备，只要见到崔彪，对方就别想活着离开这个世界。就因为这个习惯让男人丢掉了性命。白西城在交易前在每一沓钞票里都撒上了老鼠粉，看着这么多现金，崔彪心潮澎湃，他深吸一口气，金钱的味道才是人世间最美的佳肴。白西城饶有兴趣地看着，这家伙果然还没有改掉这个习惯。崔彪不想节外生枝，将钥匙给了白西城就要离开地下室，但是他发现鼻子突然流血，不过他也顾不了这么多，提着钱箱就走上了黄泉路。再次见到这个女人，白西城不禁感慨，18年后她竟然又成了自己的猎物。眼看对方就要打开门锁，女人吓得浑身发抖，但是白西城的表情开始逐渐扭曲，这把钥匙竟然是假的，他不由得骂了一句崔彪，而唯一的钥匙就在女人手里。江贤秀曾告诉他，정미숙씨가스스로이문을열지않는한그누구도이문을열수없습니다。不过白西城怎么可能轻易放弃，18年前就让他逃跑了，这次他绝不会再失手。女人吓得拿出了江贤秀留给他的刀子，白西城一脸诧异，怎么对方手里还有武器，不过已经无所谓了，他最爱玩的就是猫捉老鼠的游戏。突然他感觉身后有人，就在他拿出刀子的时候，江贤秀突然冲了过来，然后用狗链勒住了他的脖子。面对连续陷害自己两次的仇人，还有杀害了多名无辜人的变态凶手，江贤秀丝毫没有手下留情。白西城双目冲洗，开始渐渐窒息，江贤秀趁机骑到对方身上，一记击中全落在对方脸上。江贤秀瞬间一愣，他做梦也想不到和他父亲一起杀人的竟然是白西城，这个瘫痪在床上18年的植物人到底是什么时候清醒的。내가누군지상당히궁금했지소감이어때。不过他也明白了自己为什么会落入对方的陷阱。난데내가그랬어
面对女人的问题，白希成丝毫没有反省，反正这个国家没有死刑。他又问江贤秀，想不想知道他的父亲是怎么教他杀人的，想不想体会那种回味无穷的快乐。江明硕曾经和他说过，他的儿子根本就不像他，他煞费苦心的想培养他杀人，结果都失败了。那今天他就帮助江明硕激活他儿子体内的杀人基因，但是江贤秀并没有受到影响，他拿出对方手机想要报警，却带出了一个工作牌，他仔细一看竟然是妻子志源的照片，但是他为什么会在白希成手里？白希成把江贤秀家里的布置和他怎么杀害那个女人的场景描述了一遍，江贤秀心痛的难以呼吸，不过他还是无法相信这个事实，于是急忙打给了妻子。志源一看是陌生号码，所以就没接。江贤秀又打到了警局确认，但是他不知道警方为了保护志源，对外宣称他已经遇害。他愤怒地问白希成为什么要这么做。董민석이날살인자로만들었어그래서난널그렇게만들거고。江贤秀捡起地上的刀子，然后告诉郑美淑，如果警方问起来，就说是他砍断了这个人的双手，一下一下挑断了他的脚筋，用刀子刮花了这个变态的脸，然后又挖出了他的所有内脏。女人狠狠地抓住江贤秀，然后让白希成赶紧快逃。他觉得江贤秀是个好人，不想让他后悔一辈子。白希成连滚带爬地逃了出来，看到了地上的冤死鬼崔彪，江贤秀拿着刀子紧紧地跟着他。女人这时打开龙门，拿起手机赶紧报警，刀子一下下地扎在白希成的身上，然后江贤秀抓住对方的脚腕，又留下了一道伤口，就如同他们曾经杀人那样。此时的江贤秀面无表情，如果江明硕看到他儿子现在的模样，一定会非常开心。白希成没想到对方这么变态，他不怕死，但是无法忍受这种疼痛。不过对方根本不会考虑他的感受，他只好不断的逃。江贤秀终于活成了父亲想要的模样。江明硕要带着他的儿子去杀人，白希成被逼到了悬崖，他还想做出最后的抵抗，却已是力不从心，等待他的只有死亡。어차피길고긴고통은살아남은네가겪게될테니까。就在江贤秀举起刀子的时候，突然听到了妻子在喊他的名字。志源让他放下刀子，可江贤秀以为这一切都是幻觉，他看到了远处父亲失望的神情。志源终于用他的一声声呼喊唤醒了陷入幻境的丈夫。江贤秀说他不想杀人，只是以为他死了，所以也不想再活下去了，但这是白希成无法接受的。他突然抢过警员的手枪，江贤秀看到后急忙护住妻子，随着两声枪响和白希成的被击毙，这部高分韩剧恶之花也到此结束。